1938年初，日本企图加快战争步伐，台儿庄成为中国军队阻击日军的绝佳据点。请收看《探索发现》即将播出的纪录片《台儿庄1938》。加快战争步伐，1938年初的日本国内更是竭尽全力的征集士兵。这是日本朝日新闻发布的征兵广告，广告鼓吹已经募集到了8亿日元，百万人加入。1938年には日本の動員がもう限界に達していて、内地日本国内の国内士団というのはほとんどもう現役士団全部大陸の方に発見してしまって、もうこれ以上は新たに部隊を発見するということはできない状態というのは1938年前半日本の陸軍の状況です。抵抗の気持ちは一部分あるんですよ、はい、軍隊に入るのはあまり好きじゃないから。しかし日本の国民として子供の時からね、いわゆる男の子はね、成人したら、必ず、国のために私たちも大体そういう教育のもとにやむなく召集されて軍隊に入った。無論是日軍大本营还是蒋介石，都在竭尽全力地往战略要地徐州添加搏命的筹码。就在李宗仁精心备战徐州之时，他编织的防御网却接连被自己人戳开了几个大窟窿。1938年1月24日夜，陆军二级上将、山东省政府主席、第五战区副司令长官兼第三集团军总司令韩复榘在武汉被枪决。韩复榘成为抗战期间被处死的职位最高的国民党将领。李宗仁叫他去守，他就不肯，当面就给李宗仁难看，所以李宗仁对他这个司令长官对那个副长官一点办法都没有，他就打电报给老蒋，所以老蒋那就也下决心了。韩复榘被处死的直接原因是其违抗李宗仁军令，为保全实力，面对来犯日军，先后不战而弃济南、泰安等重镇，使得日军长驱直入，直接威胁到第五战区司令部所在地徐州的安全，导致李宗仁徐州会战的布防计划被彻底打乱。1938年2月1日，蒋介石以处决韩复榘为例，通电全国，今后如再有不奉命令、无故放弃守土、不尽抗战能事者，法无二例，绝不宽待。处决韩复榘和重申抗战连坐法，一定程度扭转了部队中的涣散之风，但韩复榘的避战逃跑行为也使战局陷入危机。眼看第五战区驻防的山东、江苏北部以及安徽大部就要全部落入日军之手，在那个牵一发而动全身的紧急时刻，李宗仁
又将有怎样的抉择呢？就是说有一些城市呢，因为交通各方面的关系，它会形成在这个战场上是一个战略的要点啊，等于说我们说兵家必争之地，就是说你不通过这里的，没法完成这个运输跟这个后面这个补给各方面的任务啊，你的部队就没办法继续向前进攻，所以台庄应该在徐州战场上呢具有这样重要的一个位置。作为日军通向徐州的必经之地，以台儿庄为中心，以滕县和临沂为侧翼，成为中国军队阻击日军、减缓其向徐州进发的绝佳据点，以期为李宗仁重新调整徐州会战部署赢得更多时间。1938年2月间，数万中国军队星夜启程，赶往这座他们此前从未听说过的小城——台儿庄。此时此刻，已经洞悉日军企图从南北两端夹击徐州的八路军总部，积极开展袭扰华北日军的战斗。2月5日，朱德总司令电令八路军三个师，为策应第五战区作战。八路军主力除在进积极作战外，应派出得力支队出平汉线以东，向金浦线袭扰。第129师应即准备一个团或两个营的兵力，攻出苍石路以南、邢台、德州间活动，声援徐州友军作战。日本の方はですね、中央の蒋介石の国民政府軍より怖いのは中国共産党軍だと言ってますよ。いろんなところでそれを書いてます。とりわけパルチュン八路軍は大変怖い。そして真正面同士、正面戦場で戦えば日本は圧倒できる。けれども正面戦場を戦いながら背後でゲリラ戦をする共産党がいるから正面戦場に集中できなくなるんですよ。从南北两个方向攻击的日军，由于一路上不断受到袭扰，使日军大本营快速合围徐州的计划落空，从而造成沿金浦铁路南犯的日军第十师团孤军深入台儿庄。在原侵华日军老兵山口纪信的《火线出征台儿庄激战记战地回忆录》中这样写道，不停行进没有休息的我们，好像被火辣辣的炙热蒸煮似的，让人变得快要窒息。战友们也七嘴八舌地闲谈着，如果完成了台儿庄占领以及金浦线与陇海线的拦截，之后就攻破徐州，暂时可在中国北方地区好好休息一下。还有意味深长地发出，这次会不会是最后一战的慨叹。此时的日军狂妄地认为，踏平台儿庄，徐州近在咫尺，攻克徐州，武汉指日可待。而只要攻破武汉，几乎大半个中国就被牢牢控制。骄兵必败是中国古训，日军第十师团就这样带着不可一世的情绪，一步步踏入了自己挖掘的坟墓。1938年3月初，一场罕见暴风雪降临武汉。美国记者卡帕拍下了这张孩子们欢呼雀跃的照片。和这群不知忧愁的孩子不同，眼看日军先锋部队就要展开对徐州门户台儿庄的大规模攻击，蒋介石和国民党的高层将领心中就如突然而至的这场暴风雪一样，让他们倍感寒冷。
复工。当早上的半轮残月还没有褪去的时候，在日本本州岛南部的小城冈山，中国摄制组开始了探寻1938年台儿庄战役中国军队最强劲对手作战情况的行程。在日本，台儿庄的认知度非常的低，谁也不知道什么叫台儿庄。为了配合你们这个节目，我开始调查了台儿庄的资料，然后就发现了有一部分现在没有被利用的比较珍贵的资料。作为研究日本近现代史的资深专家，江克石已在这个城市生活了21年，但直到前不久，江克石才惊奇地发现，他执教的冈山大学和所在的城市居然还隐藏着一段与1938年台儿庄战役相关的秘密。这里有一块碑呢，可以说就是第10联队的一个纪念碑，它叫英灵显彰碑。但实际上我们可以说，它是一个在冈山地区保留下来的对第10联队纪念的这么一块碑。经考证，原来冈山大学和临近的冈山公园，早在70多年前曾经是日军第10师团第10联队的部队营区。而这支部队就是1938年台儿庄战役中中国军队遭遇的强劲对手。有这个题字这个人呢，叫做赤台八重章，他就是卢沟桥之后是属于这个联队的编队长，也就是在台儿庄的时候所谓的这个第10联队这个赤台部队的一个首领。我们可以看，从大沽口上路以后，沿着津浦线一直南下，包括打藤县、打台儿庄都是他。这张照片是第10联队出征中国时的情景。照片中这位骑着战马的军人，就是第10联队长赤柴八重藏。赤柴八重藏19岁毕业于日本陆军士官学校，他率领的日军第10联队组建于1874年。这支被明治天皇亲自授予军籍的部队，参加了几乎所有的日本近代战争，可谓是战功赫赫。因其联队长赤柴八重藏有着赤鬼名号，而在日本被称为鬼赤柴部队。赤柴八重藏由于他呢在日军里面相当彪悍，所以呢就被称作鬼赤柴。日本以前有一个很著名的动画片叫龙子太郎，里面就有一个红鬼。那红鬼呢，在日本的各种鬼传说里面是战斗力很强的一种鬼，所以把它称为鬼赤柴，实际上就是形容赤柴八重藏和他所率领的这支部队战斗力非常强。有着鬼赤柴之称的第10联队称得上日军主力中的主力。1938年3月14日，在中国山东西南的一座小城，这支代表日军最强战斗力的魔鬼部队却遭到了致命阻击。就此，这支战绩卓著部队的命运开始陡然逆转。四川大邑县建川博物馆的中国壮士广场上，树立着216位中国军人的雕塑，他们都是20世纪前半叶中华民族抵御外侮的杰出代表。
这其中就有时任川军第22集团军第41军代军长兼122师师长的王明章。1938年，王明章率川军122师出川抗战，在保卫台儿庄的唐县阻击战中一战成名，而交战对手就是赤柴八重藏。那么唐县之战是如何进行的呢？1938年春，为打通金浦路与陇海线，日军图谋攻击两条铁路交汇处的枢纽徐州。为实现作战企图，鬼赤柴部队被作为日军第十师团的先锋部队向徐州进发。那日本为什么要抓徐州？徐州是一个交通重镇，从东往西陇海铁路经过徐州，从北往南金浦铁路经过徐州，把徐州一掌控，它顺着铁道就往西边去了。1938年三月初，驻扎在山东南部、江苏北部、安徽大部的李宗仁率领第五战区60万官兵奉命组织徐州会战，试图迟缓攻势正猛的日军。为保徐州安全，李宗仁在位于徐州东北门户的台儿庄部署三个师重兵防守。台儿庄侧翼分别是东北部的临沂和西北部的唐县，而日军第十师团赖古支队第十联队进攻台儿庄的必经之路就是唐县。日本軍の一番強い部隊を持っていてたんですよね。ですから、まあ、強いといえば強いんですね。兵隊自身も条件が悪くても徹底的に戦うというその能力は高かった。小小唐县却是台儿庄重要的外围防线，唐县守不住将直接威胁到整个台儿庄战局，而台儿庄一旦失守，徐州将危在旦夕。徐州一旦失守，整个中国大后方几乎屏障皆无。因而唐县之战就像多米诺骨牌的第一张牌，牵一发可谓顿全身。而让所有人没有想到，在如此重要的关卡上，第五战区司令长官李宗仁选派用来守卫藤县抵御日军精锐鬼赤柴部队的，居然是当时颇具争议的杂牌部队川军第22集团军所属第41军第122师以及另外两个师。川军是不好带的，你也知道，因为归到那一次，我讲在军老师当他就是也是一个半独立的这种状态了啊，这个等于一个独立王国一样啊，也老实讲也没有真正打过什么好仗啊，都是打内战，而且那个川军都打小内战的，没什么大仗嘛。1938年年初，刚刚进入农历虎年，据历史资料记载，这年西伯利亚寒流异常猛烈，此时的南京沦陷不久，正值中国抗战最艰难时刻。1937年9月5日，在成都人民公园这座纪念碑下，30万川军将士中的主力部队再次集结誓师，随即奔赴山西同日军作战。四个月后，第41军代军长兼第122师师长王明章率领川军弟兄，身着刚出川时的单衣，脚蹬这样的草鞋，从山西转赴山东抗日前线，随即奉命守卫唐县。
四川成都北郊新都区有一座扬鞭跃马的雕塑，这里就是抗日名将王明章的家乡。根据了解王明章的部下回忆，生于1893年的王明章将军，由于出身贫寒，一生都低调节俭，远不是塑像上那样张扬之人。他早年曾随革命军参加反清战斗，颇有进步思想，并以其秉性正直、骁勇善战而享誉川军。他那些战将的得来呢，都是参加这个内战啊，比如说川滇那个20年代啊，这个军阀混战，后来30年代呢，围剿这个红军，但是他觉得呢，这个参加这些内战呢，打来打去骨肉相残，他心里啊很内疚，所以他曾经呢有这个谁啊这个消极避世这样一种想法。1937年7月7日的卢沟桥事变，促使王明章决心重披战袍，为国效命。整个一个民族正气的一个当头之下，军人出身就是要打仗啊，对不对？那既然过去打的都不是仗，都是内战的话，这个时候是一个让他们自己的军队或者军人啊表示本色来的一个最好的一个时机嘛。然而，空有一身报国志，回头望去，背后却站满了瘦弱且几乎人手一支烟枪的川军弟兄。这就是王明章作为122、124两个师的前方总指挥，奉命守卫滕县时的真实状况。这是当年在四川一带广泛流行的一种旱烟枪。由于当地气候潮湿，很多川军士兵将之作为驱湿提神的物品。尽管烟枪杆上很多都刻着“上战场打日寇”的口号，但由于战斗力弱，他们又被人们称作是“吊儿郎当双枪将”。四川省内部呢，就是说，他曾经有一个很有趣的统计啊，就是说，你从这个重庆走到成都去做生意哦，你路上每天都碰到这个军人设卡，他跟你收费，那收费大概收到几十次甚至上百次哦，所以出一趟这个远门真是不容易。那也就印证说，这个川军其实平常他的形象并不是很好哦，大家认为他是一种一个纪律不好又扰民，装备也不好，大概是这样一个形象。而王明章带领的川军第122师的对手却是一只虎狼之师。在《侵华日军洞田博》这本《台儿庄血战记》战地纪实文学中，这样描述赤柴八重藏带领的日军第十联队：赤柴部队被敌人惊恐地称为“鬼赤柴”，此已成为佳话。因为其出战之超脱的勇猛无比，使敌人闻风丧胆而来。实际不管在哪次战斗，这个部队的各部都是勇猛的。当时川军第122师全师不过3000人，而对手鬼赤柴第十联队及一线作战部队就有4589人。日军第十联队不仅训练有素，保障人员就有将近500人，而川军却缺衣少粮。出战抗日的时候，虽然是已经到冬天了，但是穿的军服呢还是背大刀，穿短裤打绑腿。而日军鬼赤柴部队下设的三个大队，每一大队1091人中，配有重机枪16挺、轻机枪14挺，所属两个炮兵中队，还拥有4门92式步兵炮和4门速射炮。
武昌基本上都是成都朝的，穿下边枪，然后呢，哈气也打不准。好一点的是海洋枪了，轻机关枪好一点，轻机关枪切开是啊，重机关枪好多都是老掉牙的。这个一个团里面只有四体重机枪，而且这个重机枪都是四川自己造的，就是灌水冷式的那种重机，一个团四挺重机枪，另外有四门迫击炮。这个四门重机枪、四门迫击炮就是一个团里的全部的重武器。这是一张刊登在当时日本杂志上的川军照片，因为战斗力弱，日本随军记者这样调侃川军：这支女子游击队很快就要变成了伴着蒋介石笛声翩翩起舞的亡灵了。哎，明明是女的，回家洗洗尿布多好，非得在这儿穿着这一身要找死。那么，一支被认为是军纪差、装备落后的川军部队，为何会被选中作为死守藤县的主力呢？王明章又该如何完成这次艰难的阻击战呢？在台北长沙街国史馆里，我们查到了自1937年卢沟桥事变到1938年初，仅四个月的时间里，中国军队的伤亡数字就达44万7350人，约占国军总兵力的四分之一。这其中的大部分都是蒋介石的精锐部队，而剩余的100多万兵力又要为后续的长期抗战做准备。因此，能交给李宗仁用来指派的部队就屈指可数了。正当李宗仁急需用兵之时，听到川军因为装备和军纪差而暂时赋闲时，李宗仁欣喜异常。时隔20年后的1958年，身在美国新泽西州克里福斯的李宗仁在回忆录中这样写道：诸葛亮扎草人做疑兵，他们总比草人好些吧。其实，在李宗仁的棋局中，藤县之战还有一枚尚未走出的重棋。打了20多年仗的李宗仁心里清楚，面对日军第10联队5000多人的优势兵力，要赢得藤县之战，仅靠川军122师3000人的羸弱力量远远不够。他寄予厚望的是那枚尚未走出的棋子，中央军汤恩伯所率的第20军团。李宗仁的意图是由川军坚守藤县，以汤部2个师在外围迂回，将日军歼灭在藤县以北。他知道跟日本只要硬打的话，一定全部就消失了，全部就瓦解了，所以他要保全一些实力，然后用战略来让日本人陷入在他的一个那个陷阱里面去。然而李宗仁没有想到，随着后来藤县作战方案中的中央军增援计划骤然断裂，战局发展远非他所料。在1972年日本出版的《赤柴毛利部队写真集》中，这张照片的文字标注这样写道：藤县的战斗极为惨烈，交战双方就是鬼赤柴部队和以王明章为首的川军将士。这张照片拍摄于1938年3月14日，藤县战斗打响前一天。
在日军第十联队指挥部，照片正中的赤柴八重藏面带微笑，一副不以为然的神态。就在前不久，沿津浦线南下的日军第十联队一路所向披靡，几乎是扛着枪就跨过了济南、兖州和济宁。当抵达山东西南部的这座方寸小城滕县时，赤柴更是志在必得。もうちょっとやれ、ね。そしたら蒋介石も諦めるだろうと。で、軍隊というのは前へ前へと行きたがりますからね。所以就是ありますからね。啊，吉谷是个日军这个所谓现代化部队、机械化部队的一个很强力的一个战略。哎，他这个很他自己很有信心呐、啊，反正他可以直接从这个我们知道藤县呐、啊，可以直捣这个台儿庄。早在春秋战国时期就享有善国声誉的藤小国，1988年改称藤州市。历经战火，千年古城藤县的历史原貌已经荡然无存。沿着当年日军制定的进攻路线图，我们开始走进藤县之战。在藤县以北的界河连续攻击两天后，由于外围中国守军顽强阻击，本以为轻松能够拿下藤县的赤柴八重藏，连续攻击两天，却连藤县城门都未能靠近。我们30多公里啊，敌人这个奔跑打的时候，我们就掩护起来，或者坚持到的时候。等他这个步兵出来以后，我们再出来拼，是这样子。所以啊，15，就是没我们做的那些事过于完好啊。15，敌人的动态变化了，这大屯就屯向城。1938年3月16日黎明。赤柴避开其他川军部队重兵防御的藤县外围，迂回到县城东关，调集炮兵和步兵进行轮番冲击。上午10时，藤县东关一处外城墙终被日军攻破。日本人进攻也是，这是一坡的。他几十个人一堆，对，就叫做一个小队嘛，反正就是一波一波人。那日本人打仗是很凶狠的，我们不能说他勇敢，但是他武士道精神，在这个武士道精神的灌输下，他打仗也是很猛烈的。16号，他的工程呢，坦克就前走，几部坦克就前走啊。步兵在后头，步兵这个一个排或者15艘的，我们呢，当时是守城市，就全靠什么？全靠这个手榴弹和这个大刀。日军第十联队1938年3月16日战报这样记载当时的战况：第1大队第3中队前进到外城东门附近城下时，遭遇川军一阵手榴弹战，一致陷入困境，不得不暂停攻势。主要就靠手榴弹，是晚上运了一箱手榴弹，我身上来，所以每一个兵身上都有一箱。在日本防卫研究所战史研究中心里，我们找到了日军第十联队的战后总结，其中在战法一栏写道：要极力避免敌人用手榴弹顽强与我们决战。所以啊，在他83年的时候，我们的手榴弹一个人就把手榴弹摔下去，
把那大事啊，剩下只剩的几个事啊，给我再投入去。我们全靠这个手榴弹，短兵相接，我们的武器就是这个手榴弹。我们有这个手榴弹，我们就不怕。敌人跟我的面对面了，他就迟早对我的心跟我的意志一不惊慌，因为我的手榴弹拿到，我一换一拉，这个引爆声一拉上，我丢下去就你我同归于尽，是本地生意。我是一个，起码要换你三个以上，我才得干，我这个手榴弹才值得。就是这样子，一波一波是五波一五刀，他把他打退了，最后真正改变啥方向？前一波改一百公尺，又是一波，改一百公尺又是一波，接连到来，啊，接连我们人要把他打退了，嗯。时任藤县城防司令张宣武后来这样回忆道：下午五时许，敌人又发动了第六次攻势。敌人的步兵改用一次三个排，每排相距约百米，前后重叠形成梯形攻击法。日军当天战报这样记载：面对当时所受到的顽强抵抗，赤柴才知道此番攻击藤县不是那么容易。眼看久攻不下，1938年3月16日夜，日军第十联队调集12门150毫米口径重炮轰击藤县中国守军。把南东门打了，打南门，南门南城墙打垮了，打倒了，嗯，打到二三十米那么大个城区。原来我们的兵器就说敌人打炮的时候，我们就在城墙后头啊挖着防空洞，就在那躲到打完了我们再上来城。这时候把城墙打垮了，原来那是躲到的兵一下就没了。